黑夜给了我黑色的眼睛。我却用它寻找。惊恐让我失去了聆听的勇气，可那声音却一直在我耳边回荡。飞破散的瞬间，我真的听到了，我真的听到了。吓你一跳的深夜广播，关不掉的收音机。夜惊魂。一桩20年的血案，一个埋藏了20年的念头，一个单身的男人，一个怪异的年轻乞丐。也许时间可以冲淡一切，但时间也可以使一切变得越来越刻骨铭心。请听广播剧《婴儿的复仇》。子文握着手里的牌九，这应该是他最后一把牌了。他已经输光了自己所有的可以拿来赌的钱。他狠狠地吸了一口烟，然后把牌摊在了桌上。其他的几个人也亮出了自己的牌。他输了，他沮丧地用手抓着自己的头发。回家去吧，你今天够背的了，别在这儿耗着了。回家？哼，我哪儿还有什么家呀？老婆因为我好赌，撇下孩子跟别的男人跑了。你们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又输光了，我该怎么养活我儿子呀？哦，对呀，你还有个未满周岁的儿子是吧？是啊，今儿真背。你那么好赌，不如把你儿子押上赌一把怎么样？赌自己的孩子？子文有些发懵，自己从来也没有想过要把亲生骨肉当作赌注。可是话又说回来，自己现在什么都没有了，拿什么养活孩子呀？好，你先别说好，我还没说怎么跟你赌呢。你那个孩子我也不愿意给你养活，我和你赌一把更刺激的，你用你的儿子做赌注，我用我这里所有的和你赌。说完他撸下了手上的戒指，摘下了手表和项链，扔在了桌上。屋子里的气氛一下子紧张起来，所有的人都注视着子文的脸，子文也盯着桌子上的东西。你想怎么赌？赌命，如果你赢了，我这里的就都是你的了，你可以拿回家好好的享受，养活你的儿子，也许还够你再娶个老婆的。我想我这万贯家财可够你受用一段时间的了。可要是你输了怎么样？要是我输了怎么样？你就亲手杀了你的儿子。这几个字说的声音很小，可是房间里所有的人都听清楚了。在这个充满了刺激和恐惧的夜晚，这几个字就像几把利刃，每个字都刺到了子文的心上。这时子文的脑海中莫名的闪过以前生活的画面，心中也有无限的懊悔。我怎么就落到这步田地呀？当年我也有梦想呀，我也想娶个好老婆，置块地，安安生生的过日子。可我这可恨的手啊，我怎么就沾上这东西了呢？爹娘啊，儿子不孝呀，老婆因为我赌
和别人跑了，祖上留下的房产也被我给输光了，我可怎么办呢？干嘛呢？如果你不愿意，就当我没说，那你就赶紧拍屁股给我滚蛋，现在你已经没有资格再玩这游戏了。我已经一无所有了，赌可能会赢，赢了就可以养活孩子，也可能会输，输了我就得亲手杀死孩子。不，我不愿意杀了自己的骨血，可是没有钱我怎么养活孩子？赌就赌这一把。好，老子就跟你赌一把。好，够爷们儿，就算我输了也认了。来，抓牌。牌一张一张飞快地在两个人的指尖滑动，可在子文看来，这些小小的东西却决定着自己儿子的命运。一滴一滴豆大的汗珠从子文的额头上不断地往下滴，他已经汗流浃背了。周围的人也为自己平生所见过最刺激的一幕而揪紧了心。夜依然那么漫长，可子文却不知道自己还能走多远。清晨，城市里的人们开始了他们新一天的生活，阳光唤醒了大地，鸟儿欢快地鸣叫着，路边贩卖油条豆浆的摊位生意红火，推着倒骑驴卖豆腐的小贩用高八度的嗓子吆喝着，女人们一边端着热乎乎的早餐，一边叫醒还在睡梦中的孩子起床上学，以及和自己的男人上班。晨练的老人也结伴着散步，和聊着邻居家谁家的大小子又考上了大学，谁家的二闺女交了个大款男朋友什么的。新的一天就这样开始了。程涛这时也已经起床了，他没有那么幸运，没有老婆叫他起床。四十好几了，还是单身一个人。每天唤醒他的就是那个该死的卖豆腐的小贩，那高亢的嗓子，任你睡多久也能把你的瞌睡虫彻底的杀死。早晚老子砸了你的破豆腐车。程涛打开窗户大骂了一句，可是还是不情愿的起床了。他要去上班，这已经是他的第六份工作了，而且工资微薄，勉强维持他的生活。那能怪谁呢？都怪他自己既没有文化又没有手艺，只能靠做一些简单的工作维持生活，而简单的工作往往都不会有很高的收入。这时候楼下走过来一个人，是原来的邻居李梅。别看他已经三十出头的人了，但人长得还很水灵，声音更像是十七八岁的小姑娘。但程涛最关心的还不是这些，而是他至今还待字闺中，而且对程涛好像也是颇有好感。梅子，梅子，这儿呢，这儿呢。哟，大哥呀，怎么了？还在家呢？咋还不去上班啊？哦，刚起，一会儿就去。哎，看你这大包小包的，赶集去啊。大哥，瞧你说的，现在的生活可都比不了当年了，哪还有集可赶呢？要有啊，我还真的挺想去呢。那东西又多，又比你家这儿的集贸市场便宜，还说呢。嗨，大妹子，你可真逗，这么大个集贸市场啥时候就成我的了？要是我的，我就先把你给娶回家。你咋还是那样，啥话都敢说，也不骚得慌，谁愿意嫁你啊？谁才瞎了眼呢？嘿，大妹子，这口不对心虽然是你们女人的专利，但也得装得像一点呀。瞧你那小脸红的，我可是说真的呢，我要是有了钱，没啥说的，八抬大轿把你接回来。行了行了，说着说着就没正经的了，我还有事儿呢，不和你闲扯了。大哥，得空了到家里坐坐啊。不说了，一会儿好东西啊都让别人给抢了。好，大妹子，有空也来哥哥这儿玩啊，我搬了以后你可就只来过一次。好了，知道了，走了啊。程涛和李梅闲聊了几句之后，人也精神了，心情也变得不错，正准备关上窗户去洗脸，突然发现一个陌生的身影，是一个乞丐。街边的乞丐不像睡在床上的人们那样早起，因为
他们不需要早起，即便他们起得很早，也没有人施舍他们的。一般他们都会在日上三竿人迹较多的地方工作，打扮得破破烂烂的，蓬头垢面，或者蹲在路边坐享其成，或者跪地慢行沿街乞讨，或拉着年轻的女孩的裙角不放，或写着悲惨身世等等挂在身上等待别人的怜悯。这个地方不知道是什么时候突然又多了一个乞丐，也就是程涛觉得奇怪和陌生的身影。他年纪不大，大概十七八岁的样子，他并不像其他的同行那样行乞，而只是待在一个地方不动，除了上厕所他几乎不离开自己的家。所谓家，也只不过是一些破旧的衣服和被褥，以及一些塑料布搭建的一个棚而已。他的衣服很旧，但并不脏，也不像别的乞丐那样蓬头垢面。也许正因为如此，他到附近的小饭馆去捡拾别人的盘子底时，不至于被人反感而赶出来。可是有一点很奇怪，就是无论他走到哪里，随身都会带一个包裹。包裹不大，看起来也不重，没有人知道那里面装的是什么，值得他如此的爱惜。嘿，这年头什么人都有，乞丐也耍酷，要是我养了这么个儿子，那不丢死人了。子文拿起自己的牌，他很紧张也很害怕，因为他手里的这张牌将决定他孩子的命运。汗水已经渗出了他的额头，屋子里的其他人也同样的紧张，他们从来也没有见过如此的毒法。可是他们的感觉更多的还是刺激。作为真正的赌徒，并不是为了赢钱而赌，而是为了寻找刺激而赌。就好像吸毒的人明明知道吸过之后什么也得不到，但还是为了那短暂的快感而把肮脏的针头扎进自己的胳膊。子文慢慢地翻开牌，然后放在桌上，大家都等着那人开牌。牌开了，子文一下子瘫倒在地上，他输了。程涛简单地吃了点东西就出门上班了。打开房门，他发现自己家的门上被贴上了一块蓝地白花的布条，布条上还有几道用圆珠笔划过的印记。这是谁家的孩子这么淘气，在我门上粘这些东西，没教养的玩意儿。告诉你，别管他是谁家的孩子，要是下次让我抓到，看我不打断他的腿。现在这家长能不能好好教育一下自己的孩子，别当那没素质的孩子给爸妈丢脸。程涛大声地骂着，随手撕下那块布扔进了垃圾桶里。出门不远，那个年轻的乞丐还在那里。这个家伙怎么近来总在这里出现？因为这个乞丐与其他乞丐有些不同，这使得程涛对他稍有留意。他曾经和这个年轻的乞丐打过几次照面，每次乞丐看他时那种眼神都让程涛觉得很不舒服。那眼神里有种说不出的东西，是恐惧、木然、鄙视、仇恨。为什么自己一见到那个乞丐就浑身的不自在呢？他自己也说不明白。傍晚，程涛骑着自行车回家来，在路口他不由自主地往路口看了一眼，那家伙还在，仍然是那种令人心里发慌的眼神看着自己。哎，不用理他，一个乞丐罢了，犯不着为了一个要饭的劳神动气。程涛想着，回到家门口，拿出钥匙准备开门的时候，突然发现他家的门上又被粘了一块布条，和早上发现的一模一样，蓝地白花的一块布条，上面仍然有用圆珠笔划过的几道痕迹。程涛显然有些恼怒。该死的，谁这么缺德呀？总在我家门上粘这个破烂东西干什么？我说大哥，
你别总出门进门都骂骂丧丧的行吗？你这是说给谁听呢？大家都是左邻右舍，你这话说完了不觉得伤感情吗？兄弟别这么说啊，我这不是，哎，得也不多说了，对不住啊。对嘛，好好说嘛。没事，大哥我回去了，有事您说话啊。哎，好，对不住啊。这一夜程涛没有睡好，因为他突然感觉到事有蹊跷。为什么别人家的门上没有被贴上布条，唯独我家的门上有，并且早上发现后我随手给他扔进垃圾桶里了，可是到了晚上却又被人粘上了另一块。还有，我觉得我好像曾经见过这样的东西，却怎么想不起来在哪里见过。还有那个乞丐，为什么他的眼神里充满了神秘的东西，我怎么也猜不透。哎，也许是自己瞎想，布条就是淘气孩子的恶作剧，而那个乞丐也许看任何人都是用那样的眼神吧。你输了，那可怪不得我了。天哪，子文这小子咋办呢？他不会真的……哎，嘘，谁知道呢？这玩的也忒狠了吧。我有点后悔了，要真不出点什么事儿，我们不就是帮凶吗？少说也得判上一两年吧。不会吧，那一会儿咱们就见机行事吧，看能不能救那小家伙一命，也救咱们自己吧。好啊，可要是……哎，你怎么这么啰嗦啊？别说了。他们想知道子文会怎么做，真的会亲手杀了自己的骨肉吗？在赌徒的眼里，赌场里只有赢或者输，没有其他的什么道义甚至是人性。求求你放过我吧，你要什么我都会给你，求你放过我的孩子，我以后做牛做马报答你。你忍心杀一个孩子吗？哼，要什么你都给，你还有什么呀？你的女人早就跟别人跑了，你还有什么可以给我？少跟我废话，快点回家抱孩子去。哥几个跟我一起去，在赌场上可没有那么多人情，只有一条规则，愿赌服输。你知道你为什么总是输得精光吗？因为你像个女人一样瞻前顾后，在赌场上玩的就是个刺激。可是你不怕报应吗？报应？哼，我长这么大还没觉得这世界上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呢。再说就你这副熊样，连自己的老婆都看不住，还想养孩子。杀了你儿子，我不但不担心会有报应，我倒觉得他应该感谢我，让他提早脱离苦海。子文，你说是吧？哈哈哈哈。你不是人。我今儿就还不是人到底了，少在这儿给我磨嘴皮子。走人，哥几个架着他走。月儿躲在云的背后，好像不忍看到这里发生的惨剧。子文抱着襁褓中的婴儿，被那人推搡着走进了树林。怀里的孩子这时候已经醒过来，由于饥饿开始啼哭起来。这婴儿的哭声好像唤醒了那些赌徒的良知。有些人已经不忍看到这里的一切，便劝说老大罢手。大哥，我看子文也挺惨的，咱们和这样的人犯不着计较，就放了他们父子一马吧。是啊，大哥，你说咱知道他是个熊包，但这孩子我看怪可怜的。大哥，你就高抬贵手，给他一次机会吧，也省得咱们日后惹麻烦。对呀，对呀，大哥，要不然你把这个赌注折成现金，让这小子在一个月内还清你，这样他不但不会怨恨你，还会感激你呢。你们都给我一边待着去，什么时候轮到你们说话了？任凭几个人怎么劝说，子文的哭声是多么的凄惨，那人依然无动于衷。突然他从怀里掏出一把匕首。愿赌服输，动手吧。好，我动手，你会得到报应的。嘿，怪了，你把自己孩子的命都赌丢了，还说我会遭报应。
你看着吧，你才会遭报应呢。此时的夜仿佛变得更黑了，子文颤抖的右手拿起了那把闪着寒光的匕首，他看着怀里的孩子，那孩子也看着他，眼神是那么的清澈，让子文的心剧烈的震颤着。可是这是他的亲生骨肉啊，虎毒尚且不食子，更何况是人呢？可是他输了，背后有那么多双眼睛正在看着他，愿赌必须服输啊。他猛地一闭眼，将手中的匕首向下插去。子文到底有没有杀死自己的儿子呢？那个出现在程涛家门前的神秘乞丐到底是谁呢？请听广播剧《婴儿的复仇》下集。故事改编杨硕，录音王毅，后期合成何林，子文由李少杰饰演，程涛由王毅饰演，赌场老大由孙浩饰演，李梅由吴小磊饰演，邻居由孙小佳饰演，旁白钱秋安。有人在看着你，有人在靠近你。谁？夜惊魂。